如果你有一台道奇地狱猫，你会怎样对它进行改装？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胡子哥修复并改装2016款道奇地狱猫。可以看到前脸受到了比较严重的撞击，导致前保险杠消失，前机盖变形，防撞钢梁侵入到了散热水箱里面。左侧轮毂看起来也不怎么好，侧面看还好，只是轮胎没有气了。除去翼子板外，车身看起来还不错，后保险杠应该是已经被拆掉了。右侧这边车门上有一处凹陷，翼子板也出现了变形，这也是目前整个受损情况。胡子哥现在要把车子给拉回去，再进行仔细的清点和检查。首先需要把车给卸下来，有一个头疼的事情，叉车的叉臂比较短，需要倒腾几次才能把车卸下来，这样的话很容易对车造成2次损伤。他叫来了自己的朋友，经过多人不懈努力，终于把车从拖车下给卸下来了。他买的是一款手动挡，在之后组装遇到了不少难题。这是搭载一款 V8 的发动机，该说不说，这款原车尾灯给人一种很复古高级感觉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内饰，里面已经凌乱不堪，主副驾驶的安全气囊也是爆开的状态，估计安全带也被锁死了。但地狱猫座椅的包裹性还是不错的。来到车外，他直接把后面的保险杠扔到了地上，并没有做任何保护，因为这车没有那么娇气，不用修的那么精细。再看一下后备箱，这边放了不少宝贝，都是一些原车上的配件，能用的在后续改装上也是可以2次利用。接下来就是拆，他正在拆轮胎跟轮毂，轮胎在外观上看只是没有气了，准备把这2个轮胎还有轮毂去找专业人士修复一下。这辆车的主要还是车头那块撞击比较严重，像是撞到了一根电线杆，前机盖毋庸置疑必须要更换。当然这些都是小事，在这之前简单的跟大家说一下，道奇地狱猫也算是美国一种街车，最高时速能开到200英里，搭载6.2升 V8 发动机，最大功率可以达到717马力，让它在性能上达到了地表最强的水平，让驾驶者在驾驶过程中能够感受到无与伦比的激情和速度。言归正传，它需要把左右翼子板拆除，然后仔细看一下哪些是需要维修，哪些是需要直接更换新件。我们可以看到整个散热系统都已经不能再使用，防撞钢梁受到了严重撞击，已经没有办法用螺丝刀拆下来，只能进行切割。侧边撞击不是特别的严重，用螺丝刀拧一下就完全拆下来。拆到发动机的时候，胡子哥还是比较惊喜，目测一下发动机应该是可以继续使用。他迫不及待地接了一个电池，想要启动一下到底能不能用。不过出现一个小插曲，就是这个黑色的带子有些松动，但问题不大，更换一个新的就可以。发动机是完好的，这简直就是赚到了。原车也拆得差不多，需要更换的一些零件他也都罗列了出来，这样买的时候直接把罗列的单子给售卖零件的人员就可以，很方便也不会漏掉。还好这款车保有量比较高，它的配件在市面上比较多也好找，但是由于距离上有些远，前后花了1天多的时间才给拉回来。买完零件之后，他想把这辆车的副车架给装好，来到车底可以看到整个控制臂断掉了，也只能更换一个新的。在拆之前，先要把卡钳以及相关的一些零件拆下来。接下来的工作，胡子哥一个人完成不了，他们需要把发动机给吊起来，拆掉原车副车架，这会可以清楚看到副车架断裂及变形的地方。在新副车架安装的时候，其实并不难，怎么拆的就怎么安装。安好之后，检查一下几个固定螺丝，确定都拧紧，可以把发动机放下来进行固定安装，再把之前拆下来的卡钳以及周围的一些零件再安装回去。轮毂装上后就可以把车放下来了。前脸还缺少一些配件，引擎盖铰链有一些变形，包括后面的保险杠也没有了。这些配件它是直接通过4S店进行购买，到货的速度也比较快。检查完快递，发现转向油有点缺，直接购买1瓶新的进行加注。接下来修复梁头，他并没有校正机，直接把车开到朋友店里。首先要让千斤顶把车给撑起来，用固定架固定好车身，这样在拉拽的时候更安全一些，不会发生位移。准备工作做好之后，再去对梁头进行切割。咱们可以看到这块变形非常严重，所以要把梁头给拉拽出来后才能进行切割。左侧梁头拉得非常到位，切割的位置就是他手指的位置。左侧搞完之后，右侧也是同样的操作，但要先把残留的防撞钢梁给拆掉，没有办法去拧到里面的螺丝，他直接进行切割，再对梁头进行拉拽校正。拉拽的过程中还需要不断测量，来确保两边是在一条直线上，同时两边距离也要一样。校正完成后，胡子哥先把梁头的焊点给打掉，再用胶带卡好直线进行切割，这样操作起来更简单。左侧这边也是一样的操作步骤，再把自己已经裁切好的梁头样板临时固定好。为了确保接下来的焊接位置，还要把防撞梁给装好进行测量，把不合适的地方再进行切割打磨。
包括元件上面之前的焊点也是需要进行打磨处理。这个时候还不能直接焊接，而是再次做临时固定，再把车上一些其他的配件装上去，看一下整体效果，这样就会避免许多不必要的麻烦。接下来需要把前机盖给装上，正好可以看一下缝隙是否合适。安装铰链对于他来说也是非常简单的，新机盖安装好后，翼子板、车大灯、前保险杠这些都需要给装好，最后再对每一处的钣金缝隙进行检查，整体看起来并没有太大问题。接下来就可以进行固定焊接了，当然还要再把原来安装好的都给拆掉，这样虽然是有些麻烦，但是能避免二次切割返工。在焊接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要对其他周围的地方进行覆盖，防止一些焊渣溅到上面造成漆面损伤。焊接完需要把焊缝处进行打磨，再补一些腻子粉，这样就会避免一些地方凹凸不平。打磨完还要检查一下有没有焊接不牢固位置，然后把这些覆盖件再装回去进行一个调整。然后把车开回来，拆除前挡风以及后挡风玻璃。之所以拆除这2块玻璃，主要是想把车顶给更换掉。视频中可以看到车顶有不少的凹陷，一看胡子哥就是那种不差钱的主，所以直接购买新车顶。在更换之前需要先把座椅拆掉，主要方便后期操作。基本该拆的都算拆完了，接下来拆除车顶。有地狱猫的朋友可以学一下，先把车顶一圈的密封胶给打掉，然后把车顶上的焊点全部打掉，拿撬棍在车内轻轻一撬就可以把它拿下来了。在安装新的车顶之前，周边全部打磨一遍，这样在安装时候才能重新打胶，保证胶的牢固性。在新车顶上提前开好孔，然后在车顶的前后梁上打上胶，用夹子固定好，就可以进行焊接。这里胡子哥是对开好的孔进行点焊处理。焊接完成后，他先是对车内进行清洁，接着又拿了2个新的安全带进行安装，然后把车内内饰部分进行恢复。首先安装的是天窗及顶棚，安装好之后当然要测试一下，天窗是可以正常开关。来到中控台这块，视频中看这个中控台整体还是不错，但是胡子哥就想把它拆掉更换一个新的，看来他是真好。对于中控台的拆除是比较麻烦，也牵扯到许多线束。在安装中控台的时候，发生了一个尴尬的事情，胡子哥发现多了好多螺丝，不知道该安装到哪里，但是经过后续一些调整，最后给处理好了。接下来处理纵梁焊接位置，还要进行打磨和喷漆，包括这辆车制冷系统也顺道给安装。拆除左右的叶子板以及前保险杠和防撞钢梁，腾出操作空间后，把焊接好的位置进行打磨和喷漆，当然还要对这些地方刮一下腻子给抹平。对于刮腻子并不难，主要是耐心，需要一点一点的刮好再进行打磨。像一些伤痕比较大的地方，会进行2次、3次刮腻子，然后再接着打磨，只有这样看起来才会平整光滑。弄完之后需要简单的自喷漆就可以。给大家提个小建议，在喷漆之前用一些牛皮纸把不需要喷涂的地方进行遮蔽，防止漆面溅到别的地方。底漆喷完之后，为了跟整车的颜色搭配起来，又喷了色漆，像这些看不到的地方喷1到2遍就足够了。接下来开始处理整套散热系统，把相关的一些螺丝拧掉，更换新的配件就可以。管路处理差不多的时候，他对水箱框架进行了第3次色漆喷涂，喷完之后将周围的一些组件安装起来，然后把新买回来的冷却系统跟支架固定好。这里不涉及到维修，全都是更换。这些原车拆下来东西也全部都扔掉了。现在把防撞钢梁装回去。像这种事故车修复完成之后，或多或少都会有一些异响。发动机整体的动力系统处理完成，现在还剩几个外观件进行喷漆处理。像这种车一般至少都会喷涂3次色漆，色漆喷完之后需要等到漆面干透后再进行3次清漆，这样可以让漆面更加平整光滑有光泽。整车漆面处理完成后，胡子哥将旧后保险杠上面倒车雷达给移植到新的上面，并且稍微修复一下当中的小问题。安装组件的部分我都给大家跳过了，因为真的没啥可解说的。修复完之后准备进行一个烧胎，然后测试一下极速。这辆车的最高时速可以达到200英里左右。最后他迫不及待地开着车来到专业漂移场地，秀了一下自己的车技。